是中国非洲最凶的哈基咪，只因和黎丧彪一样，脚底板黢黑，它便有了黑足猫之称。白天你可以叫它小比嘎，晚上你必须得叫它小丧彪。必须的。不要问我为什么，黎丧彪是他表哥。夜幕降临，小丧彪从他的5万平米大床上起来，蹬一蹬他那肥美的小短腿，伸一个优雅的懒腰，月光洒在他那嘟嘟的脸庞上，小眼神里全是小眼神。他用膀胱望向自家后院中的鼠鼠，阵阵发呆。哎呦喂，您猜怎么着？嘿，脚麻了。据说他是黑夜中最致命的杀手，虽然个头不大，也就2-3斤，但他的捕猎成功率竟然高达60%。就是这样巴掌大的小比嘎，谣言说他曾经可是咬死过一只羊。当时羊表示显然当时羊怒斥了这个谣言，但是小丧彪的战力依然不容小觑。毕竟作为中国非洲最致命的杀手，他的喵喵字典里从来没有失败2字。冷酷的眼神透露出杀手的决绝，只要一出手就是成功的。嘿，失败了。这次失败的原因主要是没有喵喵字典。本想着岁月静好，奈何常被噩梦打扰。为了避免被阳间开除猫疾，在夜色的笼罩下，小丧彪化身黑暗中的孤勇者，孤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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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再勇孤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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起初小麻雀逃过一劫，就认为可以在小丧彪的地盘为所欲为，殊不知小丧彪一个原地起飞。哎呦喂，您猜怎么着？嘿，起火了！溜达一晚上，小丧彪终于不在，杜杜打雷了。